多人以为打呼只是睡觉时的噪音，不以为意，但长期不治疗却可能睡出三高哦。打呼往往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征兆。睡眠呼吸中止症是在睡眠期间呼吸道有反复的阻塞、塌陷，导致呼吸暂停或是气流不足，这会导致体内的缺氧，影响到全身器官的功能，进而引发一连串的健康问题。首先，我们来看看打呼如何影响血压。睡眠呼吸中止症导致的缺氧会刺激交感神经的系统，使血管收缩。那这时候心脏为了输送足够的氧气，就必须更用力的跳动，把血送到全身。那这会导致血压升高，长期下来就可能引发高血压，增加心脏的负担，甚至造成心血管疾病、中风等严重的后果。那打呼和糖尿病的关联又是什么呢？睡眠呼吸中止症会影响身体对胰岛素的敏感度，使血糖难以控制。此外，缺氧还会影响身体的代谢功能，使身体倾向于储存脂肪而非燃烧脂肪，这也会增加罹患糖尿病的风险。那除了高血压、糖尿病之外，打呼还可能导致血脂肪的异常。睡眠呼吸中止症会影响身体的脂肪代谢，使血液中的胆固醇和三酸甘油酯升高，增加心血管疾病、动脉硬化的风险。那动脉硬化是心血管疾病重要的危险因子，可能导致心肌梗塞等严重的后果。进一步来说，睡眠呼吸中止症会导致睡眠品质的下降，影响身体在睡眠时的修复、代谢还有再生，这会削弱身体的免疫系统，也会增加身体抵抗疾病的风险。此外，睡眠呼吸中止症也会影响情绪、认知功能，导致焦虑、忧郁、自律神经失调，甚至增加失智的风险。长期打呼不治疗，就像埋下一颗不定时的炸弹，随时可能会引爆健康的危机。如果您或您的家人有打呼的问题，不要轻忽，及早就医。一旦确定诊断，医师会根据您的病情，提供最适合您的治疗方法，包括手术、佩戴呼吸器、减重、侧睡、避免烟酒等等，帮助您在睡眠中保持呼吸通畅，减少睡眠呼吸中止和打呼的状况。那如果医师评估适合接受手术的治疗，那在门诊会跟您再讨论怎么样的手术方式才是最适合您的。预防胜于治疗，及早处理打呼的问题，才能远离慢性的疾病，享受健康人生。